患者自然站立，首先测量患者下颌角到锁骨的高度，松开颈托前方的下颌托高度，调节旋钮，参考锁侧数据，将颈托高度调至相应位置，稍稍旋颈旋钮，调节后方旋钮，使颈托围长到最大位置，打开侧方固定搭扣，将颈托佩戴于患者颈部，使下颌托完全包住下颌，旋颈后方旋钮以调节颈托围长，以不影响患者血液循环为宜，对下颌托高度微调后，将固定旋钮拧紧。佩戴完毕。